出来！嘿嘿嘿，快来看啊！咱们今天就在这个路边发现了一块好大的干塘，这好像是养小龙虾的。老板刚好在这里，走，我们过去问问。老板，老板，老板你好，这个塘是你家的噻？对啊。哦，你这个里面有没有鳝鱼啊？有。有。我在这边这个我搞了100亩，搞了7年了，没有去刻意的搞过黄鳝，但是抓过的都是有8、9两重。8、9两重啊？对对对。我能不能去抓一下呀？这怎么抓法呢？怎么个抓法是吧？我给你拿点钱嘛，然后给你拿多少钱，我去抓一次，行不行呢？你给多少钱呢？给多少钱啊？给你拿个500块钱怎么样？500块，500块太少了一点。500块太少了。肯定的。那你说个价，老板。1500块钱吗？1500块钱太贵了，老板。现在这鳝鱼不值钱。我这边你绝对让你很意外，100%的意外，真的。7年都没抓过。对。这个样子，老板，我就抓2个小时，600块。2个小时啊？对，只抓2个小时。行，可以。反正我就是把那个鳝鱼抓起来之后啊，我就全部都带走。我抓不到，全部带走是吧？我抓不到，我不找你退钱。抓不到我也不会退的。你也不会退。行，来我少给你。行。感觉600块2个小时我都有点亏，因为我这个塘里黄鳝太多了，真的。600块2个小时绝对不亏了，老板。你想一下，1个小时那个鳝鱼捡都要捡多少才能算300块1个小时的？我有一晚上都能拉到个400、500就。好。今天600块拿下的啊，抓2个小时，赶紧换装备，走。完了，这样摔坏了吧？不怕，我再去左下角领一个，左下角都是免费领的。哦，我上次看这不是都领完了吗？那是你下错了，我左下角链接这才是真实有效的，苹果14和 iPad Pro 都是配到一起的。这真有华为 Mate 60吗？骗你干嘛？你看他都领到了。呐，这可是猴哥的隐藏福利啊！这谁都能领吗？看到视频的都能领，这可是我给粉丝准备的专属福利，1万台华为 Mate 60，现在只有1000台了。现在点我左下角链接下载，升级，手机平板轻松到手。行，我这就去试试。今天这块塘啊特别大，老板他要价1500，我也没办法，承受不了，感觉要亏，所以说最终我们2个小时600块，咱们要抓紧时间，看看今天能否上岸。来，发现今天第一个洞啊，1、2、3连洞啊，咱们直接吊它，放进去，轻微的晃动一下。这个鳝鱼啊，它的触觉和嗅觉是特别灵敏的，只要它闻着味道，它马上就会过来。喂，来了，怎么咬一下没咬上呢？轻轻的咬了一下，嘬了一下。喂，那边怎么这么风水？你再不吃噻，我就……哦，中了，有点狡猾啊，但是还是没跑得脱，看一下大不大？喂，这个还可以啊，第一条开张了啊，3、4两，还可以。来镜头，1个小时300块啊，咱们得赶紧。还是猴哥靠谱啊！我也领到华为 Mate 60了，不用蹲点抢了。哼，还挺快啊。那当然，就认准我左下角专属链接，这可是官方加速的，领手机肯定快啊！我糟了，让我踩到了这边，刚刚从这边过来啊，差点踩到了。你们看这个洞多大？来，喂，来了，这个水在动了，看没有？中了吗？哦呦，操，这个力气大！哦呦，漂亮！这条7、8两有了啊，一放下去就来了。哦呦，都是这种的话就不得了了，300块1个小时都有得赚。哦呦，赶紧接着整。这里又发现一个洞了，哎，那边水动了，应该是闻到味道了，看它来不来吃啊。这些鳝鱼啊，应该天气有点下雨的原因都不怎么吃，直接掏它。哦呦，还有岔洞啊，可能在这边。哎，在这边摸到了。哎呀，哦呀，不小，都有差不多半斤一条的啊。咬钩多轻松啊，非要我来掏一下。接着搞。下雨了啊，今天可能争600有点难了。喂，这个洞大，
来，这个隔这么远都看到它了，看到没有？连着这边，再冒浑水，洞有点多啊。这里刚刚在冒水是有个尾巴，看到了。这里要出来，哎，这家伙都狡猾啊！鳝鱼还是挺大的啊，现在抓了4斤左右啊，还得加油啊！这个洞冒水了，踩到了，可能。鳝鱼在这边。来，哎呀，又是一条，太狡猾了，都还挺大的啊，半斤是有的。像这种多抓一点还是给力的啊，再找一点，仔细一点找。这儿又发现一个洞啊，连着这里的。这个鳝鱼啊，抓起来还要靠点运气，好抓的很浅，不好抓的，你搞半天都搞不起来，因为这泥巴特别硬。这个就是好抓的。轻轻松松啊，这个洞不是很明显啊，应该是下了雨之后导致的。你看这滑道了，滑道还是很清晰的，这个印子，这个在这里面去了。这个草扯一下，好，应该在这里，看到泥浆了，这里，看没有？摸到了，都藏在这个草里面，出来，还可以啊，嘿嘿，都不小啊。来看一下暂时的收获，600块钱2个小时。现在一个多小时啊，这里应该头1个小时应该是处于保本状态的啊。来，最后1个小时啊，加紧努力啊！这边环境越来越好，感觉会多一点。这里有个洞，这个洞大，在这个草下面藏着的，摸一下啊。往这里面去了，这边。太复杂了，看这边，这边都冒水了的吗？有岔洞吗？在这边摸到了，有个岔洞。还想跑，这能让你给跑了？洞大鳝鱼小，2三两。再仔细找找啊，这个被踩到一下，这里好像有个洞。这个洞挺大的。来，把这拉开一下。通到这边的，这绝对是个大家伙。摸到了，走。在这边。这都让你给跑了，待会儿传出去得了啊！来，又一条啊！我说了啊，往往惊喜就在最后半小时。这个是不是啊？这个也是。又摸到了，在这个下面，一个独洞下面。来挖。这里。看来这一洞是
看不出来的，还要你伸手去感觉。对，它下了雨之后，这个洞啊，它就变得模糊了。测着一下。好。哇呀，就是有点硬了。哦，在这里，它跑不了。把洞抠大一点啊，这洞太小了。哦，摸到了，掐它尾巴，它头尾都摸到了，就是不出来。洞小了，我捏住它呢，我捏住它的话，这个洞太小了，之后捏中拳头，之后又出不来了，只有锁它一下。看下抠腮，好，锁住了。你看，嘿，都不小，黄金半小时。来，接着找。哎，这里有个冒水了，踩到了，在外面吗？有插洞。哎呀，打得很浅，但是很长。摸到了。哎呀，哎呀，掐不出来呀，出来，越来越好抓了，加紧步伐。嗯，又一个洞。希望是往外面打。往外面打的就好了。我们里面打的还要拉草才得行，但是它有2个洞。哦，你看上面还几个洞啊！通到这里了，应该在外面。出来！嘿嘿嘿，在外面就是轻松啊！又得一条，哎呦，还想咬我呀！600块差不多是回了本了的啊，但是时间也不多了，今天估计能赚也不多了啊。但是还好没亏啊，开始以为要亏了，抠着抠着下雨了，心里面都没底了，硬是坚持把这个雨都停了。这个是被水扒过的，洞还在这里，看一下，这下面打了个新洞，哦，应该在这里。这之前别人抓都没抓到的啊，咱们过来捡就完了。是没长记性的。他出来打新洞啊，被我抓住了。哦，这还踩了个洞。来铁锹，我来。钻下去了，碰到一点的。下面空间挺大的。哦，摸到了。退到绝路了啊！最后的倔强，来，还可以啊，漂亮。这里发现一个洞。哦，这边冒浑水了，鳝鱼可能在这里，要不然它冒不了这么凶。按道理来说，我说嘛，因为鳝鱼在这里，它才冒得凶，轻轻松松。好，来看一下啊，差不多时间也到了，看看今天咱们的总共收获啊，600块包的2个小时，小赚一点，收工，拜拜。